网购一款电击手环，据说只要你不想起床，它就会电到你怀疑人生，真的这么厉害吗？兄弟们，今天给你们开箱一个非常牛皮的东西啊，电击手环就是说，如果你们想睡懒觉，或者是不想起床的情况下，那么这个手环可以把你电的怀疑人生。充电线、说明书、备用表带，哇，你们看这个手环还是非常漂亮的啊。我们看这个手环的背面啊，有两个金属片，这两个金属片就是用来释放电击的。可以看啊，它这个充电的功能呢是这个磁吸的，有两个磁吸头，直接就吸住了，然后呢就可以充电。这个呢是可以直接拆卸的啊，可以换表亮。这个电击手环呢花了我300块啊，还是稍微有一点小贵的。而且这款电击手环它有一个特别的功能，那就是除了电击，它还可以驱蚊，它有一股非常非常浓的香味。接下来我们开机看一下。它上面有呢时间设置，还有电击设置，还有主动电击。这个主动电击呢，就是可以加减键同时按住啊，就可以主动电击10秒钟。这个时间设置呢，就是可以设置到你要起床的时间，然后可以进行这个电击强度设置，电击时长可以最多是30秒，然后电击的强度呢有5个强度。接下来呢，咱们测试一下这个主动电击啊，我们同时摁住加减键，给它来一个主动电击啊。哇，我有点怕呀，来3、2、1，走。哇！一下的，我操！哇！它每间隔1秒钟电一下，哇，它就电这一个地方，你们知道吧？哇，这个感觉有点太酸软了，我的天，这谁能睡得着？它是真的电你啊，真的是在电人。这电是什么感觉呢？就是我这个手腕在痉挛的感觉，一抽一抽一抽的。是这。那么现在是8点钟，我们给它定到10:46，然后呢，我们把这个电击的强度呢，给它定到5个最强的，然后电击时间稍微短点吧，我们设置成12秒 ，OK。那么现在我们需要做的就是戴上这个手环，然后等到它把我电醒。Later。我操！我的天！你敢信这款暴力涡轮风扇每分钟能达到13万转，风速能达到每秒53米，威力惊人。先看视频。我在吹水，旁边大爷在看我，问我在哪里买的，他也想要。我问他买回去干什么，大爷说社会上的事少打听。好家伙，这个有点牛啊！买来了视频同款的暴力风扇，花了我300多块。花钱的坑我来谈，免费的赞咱们点一个呗。那么据卖家描述啊，这款暴力风扇的转速可以达到每分钟13万转，你敢信？我们普通家用吹风机的转速每分钟也就1万转左右，而且这个东西的最大风速可以达到每秒53米，什么概念？我查了一下啊，超级台风的风速每秒也就51米左右，而且它这个东西不光能吹水啊，还能给车清雪，你敢信？开箱啊，可以看13万转，每秒52米。哇，可以看这个就是暴力风扇了啊，它这个重量不算太重啊，这玩意儿体积确实是够小啊。后面有3个档位灯啊，有3种力度的风速，然后它前面这个盖子是能拆下来的。这个东西呢是一个磁吸的，已经开机了。接下来咱们看看1档的风速啥样啊？1档的风非常小啊，试一下2档。哇，2档的风速马上就上来了啊！哇，可以看直接3档啊！我去！我操，电话给我吹掉地下了，摔碎了！擦！我的手直接吹变形了，而且可以看它这个吸力啊，轻松吸起来手机。我去，160多克的压力，用它吹水，看看能吹多大的水花啊！走，我的天，我去，这劲儿真可以啊！正好下雪了，咱们来试试它的除雪效果咋样啊？开始，哇，哎，你还别说啊，真别说，这玩意儿风劲儿真够大呀！就这点雪，我感觉根本就不在话下呀！兄弟们，你还别说，雪除完了真好，手上一点雪都没有。今天我就用它这把锯，把我面前这棵比我人还粗的大树撂倒，看看能用多长时间。咱就说他那个锯真有他视频里面那么丝滑吗？我咋这么不相信呢？买来了视频同款的小手锯，价格呢还是比较便宜的啊。没打开的长度是30厘米，然后这有一个开关，一按，哎，这个锯就打开了啊。这个锯打开的长度是53厘米，可以看啊，它这个白色的地方呢是塑料，然后这个黑色的地方是橡胶，这样握着呢不容易打滑。然后它这个锯片呢有一层这个黑色的防锈漆，而且可以看啊，它这个锯片跟我们普通的锯片是不一样的，上面有好几个洞。据卖家说呢，这个洞是退卸槽，有了这个洞就不容易卡锯，而且还送了一个备用的锯片。话不多说，接下来咱们就出去实测一下，看看有没有他视频里那么快啊。
兄弟们，这道边有一棵大树啊，可以看，它比我的人还要粗啊。咱们看看这把锯多久能把这棵树给它撂倒啊？好像不行啊，这树砍完我不得进去吗？可以看啊，这个立交桥下有好多树啊，这些树估计是杨树啊，杨树的木头比一般的木头要硬啊，这好像也不行啊，这锯完也得进去啊。那么为了安全起见啊，咱们只能锯这个树根了啊。可以看这个树根比碗口还要粗啊，咱们看看它多久能把它锯下来啊？哇，我这个姿势有点不怎么好用劲儿啊。开始啊！哇，这几下就进去这么深了。哇，可以看，确实不差锯啊，而且这个锯末子它都给退出来了，确实挺丝滑，兄弟们，就是不好用劲儿。哇，几十秒，这个木头干下来了啊！可以看它这个切口还是挺完整的啊。兄弟们，正好这有一个树根啊，这个位置好用力，咱们锯这个树根试一下啊。开始。很丝滑呀，一点也不卡锯啊。哇，兄弟们，耗时1分半。可以看这个比刚才那个木头粗多了，这把锯用来锯木头确实是挺丝滑的啊，和它宣传视频里面差不多啊。这个价格还送一把备用刀片，还要啥自行车啊？可以入手啊。你敢信？有个博主把牙线加热掰弯，然后用皮筋固定在一起，接着在中间拉上一根线，没想到就做出了把迷你复合弓，只需轻轻拉动就能弹射数米远。我也来试试。首先准备一盒不要钱的牙线，接下来不小心用打火机把线给它烧断 ，OK， 然后把牙线这个位置用火烤一下，软化了以后把这个口子给它推回来，让它变小一点。注意这个东西火不能太大啊，太大就烤焦了。然后咱们再烤一下这个位置，把这个头给它往后掰一下。接下来烤这个位置，把它烤成一个 Z 字形。OK， 牙线烤成这个样子就可以啊。然后第二根牙线也是相同的做法啊。最后把这两根牙线这样放到一起，用橡皮筋给它固定。可以看这个迷你复合弓基本上就完事儿了啊。最后呢，咱们在上面再给它挂一根皮筋啊。OK， 而且可以看中间还有一个射击口。接下来咱们试试这个威力怎么样啊？把这个棉签插里面啊，咱们看看它射程有多远啊？我去，直接射到电视这儿来了啊！这起码有个5、6米的距离。再来一记。你还别说，这小迷你弓箭力道还是挺大的啊。那么还有一种更简单的迷你弓箭的做法，分享给你们啊！只需要把这两个牙线直接交叉过来，然后使劲一拉，然后把两根皮筋给它加长，继续把皮筋固定在牙线上。咱们试试这个手感啊。这个还不错啊，这个可以来回调节距离，但是我还是更喜欢这款啊，这个还原度更高，而且这个更稳定。假如你的学校要被拆了，而现在只有一个东西能阻止你的学校被拆，那就是你手机里的第3个表情包。那么它能够阻止你的学校被拆吗？看一下我的第3个表情包啊，我的是一个狗头，难道我要用狗来拯救学校吗？你们的是什么？你敢信我手里这把螺丝刀号称削铁如泥，真有这么厉害吗？先看视频。卖家手里的钢铁如果不是道具的话，那他这个螺丝刀确实太厉害了。买来了视频同款的螺丝刀，价格呢还不算太贵，买了一个1字的，买了一个10字的。可以看它比我们普通用的螺丝刀要长不少啊。那么据卖家介绍呢，这个螺丝刀是一款合金的螺丝刀，它的硬度呢比钢铁还要硬，可以直接达到削铁如泥。接下来咱们就出去试一下，看看这个螺丝刀是不是真的能把铁给斩出口子啊。咱们先拿这个铁链来测试一下，看看能不能把铁链给斩断啊。开始啊，只用了7、8下啊，这个铁链已经砸断了啊。再试一下这个铁锁啊，开铁锁也没有任何问题啊。接下来咱们上个狠的，这是一块5毫米厚的工字钢，这个够硬吧？先用1字的看看啥效果啊。哇，你们看砸了3下，已经砸出印来了啊！看看到底能砸多深啊？砸了有个20、30下啊，已经砸出了这么深的一个凹痕了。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刀头啊，可以看啥事儿没有啊，就是掉了点漆，后面已经砸成这个样子了。哇，它这个东西确实挺硬啊。接下来看这个10字的效果啊，可以看这个10字的也砸了几十下啊，砸了好几个坑，这个坑的深度也应该有1毫米了啊。咱们再看一下这个头啊，这个头多少有点变得圆润了啊，看来这个东西还是有点硬度的啊。但是为什么我砸这个钢没有他视频里面砸的那么丝滑呢？你们谁能给我解释解释这到底是为什么？丧尽天良啊，兄弟们！毕竟我看到一个制作假牛奶给学生喝的曝光视频，我本以为顶多就是兑了水的牛奶，没想到它里面压根就没有一滴牛奶在里面。视频中只见它在一瓶白水中加了几条添加剂，然后摇晃几下，清水瞬间变成了牛奶，而且还能像真牛奶一样产生气泡，达到挂壁的效果。那么我查了一下资料啊，它用的添加剂呢，其实就是2氧化钛，也叫做白色素。所以我也买了一袋白色素，咱们今天就看看这个东西是不是真的能做出来牛奶。可以看它产品性能啊，本品无味无臭，白色粉末，入水就能变成牛奶状。这一袋500克不便宜啊！哇，这个东西闻着啥味没有啊？这是一杯清水啊，咱们往里加一点，看看是不是真的变成牛奶啊？
先来一勺，搅拌一下。哎呦我去！我的天，我这勺好像加的有点多啊！哇塞！我操，你感谢，这不直接变牛奶了吗？这跟牛奶的颜色没啥区别，一模一样，这就是。可以看这一摇晃，确实是达到了挂壁的效果啊！哇，啥味没有啊？这跟水是一样的啊！看来这个东西只是颜色达到了牛奶的效果，但是它的粘稠度还有它这个味道没有变化。所以接下来我们还需要这个东西，什么甲基维鲜素钠啊？这个东西呢，就是负责给那个液体来增稠的。这回你们再看啊，这个颜色包括这个粘稠度，哎，都上来了啊，没有那么稀了。现在就差最重要的一步了，就是味道，甜牛奶香精。据说这个东西只要加一滴清水，你喝着都是牛奶味儿，老香了。看着没？只能加一滴啊，加多了倒沫子啊，走你！我去，这里面都冒油花了，搅拌一下啊。哇，这回的嘛，哎，真真正正的牛奶的味道啊！现在颜色和味道跟牛奶是一样的，我尝一口啊先。虽然说这些都是食品添加剂啊，但是我这加这个东西我也多少不敢喝啊，就尝一点点啊。哎，这牛奶味出来了啊，但是它这个味道比较淡，有点像我们喝的兑了水的纯牛奶啊。哎，就是这个味儿啊！你们就说这所谓的一杯牛奶给小孩喝，那不丧良心吗？这一杯牛奶成本也就几毛钱吧。当然了，如果真正用这些东西来做假牛奶，它是要有一定的比例的啊。我只是弄了个大概。接下来我就把我兑的这个牛奶，还有这个真牛奶，咱们来倒这两个杯子里来对比一下啊，看看效果啊。再来这个真的啊。我这个好像弄的有点太白了，这个纯牛奶颜色不是特别白啊，但我这个怎么这么白呢？就跟大白一样。但是这个东西它如果精心调制一下啊，颜色肯定能和纯牛奶一模一样。我就劝那些丧良心的商家，你好自为之，我就不信他们能把这种牛奶给他们自己家孩子喝。你敢信？我手里这是一块据说连石头都能烤化的放大镜。先看视频。好家伙，这也太狠了吧！这个放大镜是我长这么大以来见过的最大的放大镜，而且也是价格最贵的，花了400块钱。咱们打开看看啥样啊？可以看这块放大镜有这么大，这个东西学名呢叫做菲涅尔透镜。你看啊，这个东西的温度瞬间可以达到1000多度。它这个材质是亚克力板的，可以看它这面是比较光滑的。再看它另一侧啊，另一侧呢有很多这个波纹，你们听一下。这啥玩意儿？把我照了个好眼。接下来咱们就出去实测一下，看看这个东西到底有多厉害，能不能把石头给烤化啊？咱们先简单测试一下，烤这个手套看看怎么样啊？走。哇，兄弟们，直接就着了啊！一瞬间啊，直接冒烟！哇，它这个温度真的挺高啊，也就几秒钟啊。接下来咱们烤一个鸡蛋看看啊！哇，冒烟了啊！瞬间就冒烟了，我去，这鸡蛋也着了。哇，可以看兄弟们，鸡蛋壳烧成这样了。接下来咱们煎一个鸡蛋啊！哇，鸡蛋都崩了，我去！烟越来越大了啊！哇，可以看兄弟们，这才20来秒的时间，这个鸡蛋都已经烤糊了，鸡蛋清都已经白了。接下来看看这易拉罐能不能烤透啊！我操，兄弟们，冒烟了！我去，这太狠了吧！1分钟左右，已经透了啊！这个易拉罐直接烤了个洞啊！接下来咱们看看它到底能不能把这个石头给它烤化啊！哇，兄弟你们看，这石头已经直接烤变颜色了啊！这东西太牛了，温度特别高。看来这个东西能烤石头，真不是传言。哎，你们说有了这个东西，把我家窗户换成这个透镜，冬天是不是不用交取暖费了？你们小时候一定看过这种表演。这种钢筋锁喉的表演现在已经很少看到了，而且这种表演争议非常大。有人说是真的，有的人说他们用的是道具。我觉得这个东西3分靠功夫和技巧，7分靠表演。但是我在万能的某多多上还真的看到有卖钢筋锁喉这种道具的。那么据卖家说，有了这个道具，人人都能表演钢筋锁喉。所以我把这个道具给买回来了，看看有了这个道具，普通人是不是也能表演钢筋锁喉？那么这个钢筋呢，跟普通的钢筋不一样，这个钢筋的名字叫做软绵钢，它硬度呢是非常软的。我去，它这个钢筋挺重啊，外表看跟普通的钢筋没啥区别啊。就这么个道具花了我190块钱，你们听一下声音啊，没啥区别啊。哎我去，我去，它这个硬度这么硬呢？我去，这也不是软的钢啊，这跟真的钢筋硬度是完全一样的，兄弟们。我去，商家跟我说这个东西很软的呀，商家不会给我发了一个真的吧？这你别说往脖子上缠了，这我掰开都费劲呢。用磁铁来吸一下，
哎呦我去！啊，这是钢的吗？钢的怎么还能吸起来呢？哇，这明明就是个铁丝啊！他马上有钱，就会有马摆下钱，是你走来的对象，是看到的人马上有钱。输入马上有钱，会不会有这个特效出来？我的天，真的有特效啊！他这个粗铁丝比我筷子都粗。我本来以为这个道具的软棉钢会非常的软啊，只是颜色像钢筋一样，没想到这个东西这么硬啊！本来我还想用这个现场给你们表演一下钢筋锁喉，看来是不行了。这道具比真的还真，这要缠我脖子上不得出人命啊！所以你们觉得他们表演钢筋锁喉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？这是一瓶德国进口的玻璃修复液，一滴就要好几块钱。据说用它修复完的玻璃和新的一样，真有这么神奇吗？先看视频。哎，给我看着！我去，这也太好使了吧！修复液刚涂抹上，它那个裂痕就直接消失了。这如果不是特效的话，那真是太神奇了。我也买来了视频同款的德国进口修复液，咱们看看是不是真有视频里面效果那么牛。可以看，就这么大一小瓶，这个价格可不便宜啊！这一滴我估计就得几块钱。然后上面写的全是英文啊，一个汉字都没有，看来确实是进口的。而且据商家承诺啊，这个东西可以100%的修复。那接下来我们就找一块玻璃来修复一下。这好玻璃也不能砸碎呀。用这个杯子啊，我们用这个杯子来做实验啊，咱们只需要给它摔出一个裂纹就行啊。走。哎呦我去，这杯子挺结实。这么结实吗？再高点啊！呀，完了。还好啊，这个杯底还能拼上，咱们就来修复这条痕迹啊。来，可以看滴上了以后，确实感觉这个裂纹变小了很多啊。接下来咱们只需要静等15分钟就行啊。再来修复一下这个镜子啊，本来也想砸个裂痕啊，结果也废了。接着等待15分钟啊，这个手机也顺便给它修复一下啊。时间到了啊，咱们看看这个杯子修复的咋样啊？可以看，从视觉上感觉这个裂痕好像确实是小了很多啊，没那么明显了。我去，而且这个东西有点强力胶的感觉啊，直接把这两个玻璃给它粘上了，但是它并没有达到它视频里面一点裂痕都没有的效果呀。再看一下这个镜子啊，哇，这个镜子好像是，这个镜子还是没效果啊，这个裂痕还是这么大。这个手机是一点没有把这个修复液给吸收进去啊，可以看，都在上面呢。经过测试啊，这个东西呢多少有那么一点点的效果，但是效果呢不是特别的理想。我打滑了。最近我在网上看到一个汽车博主做实验，他紧贴着每个车轮前面都放一块板砖。据说所有原地启动的2驱前驱车都过不去。先看视频。挂上1档啊！不行啊，不行，过不去啊！我觉得根本不可能啊！怎么说那也是一台汽车啊，小小的板砖怎么可能挡得住汽车？今天咱们就来打破这个谣言啊，出去实测一下，告诉他们2驱车不比4驱车差。咱们这个也是视频同款的2驱大狗啊，板砖已经准备好了啊，后轮给它放一块，前轮一块，后轮再一块，前轮再一块。OK 啊，4个轮胎4块板砖已经放完了啊。可以看啊，这个轮胎呢都已经紧贴在这个车轮上了啊。接下来咱们系上安全带，挂上 D 档，关掉空调，看看咱们这车能不能过去啊。走，我去，我打滑了，我去，刚才打滑了，再冲一把试试啊。哇，还是不行啊，还是过不去，继续冲，真的过不去啊，兄弟们！哎呦我去，我闻着这个轮胎都有一股糊巴味了，我的妈！这是我这车轮胎的颜色吗？这么狠吗？可以看这轮胎都给我磨坏了，这至少得磨损好几千公里啊！哎，那这是为啥呢？为啥4个轮胎放上4个砖头，这个车就过不去了呢？这回把后轮2个板砖拿下来，看看能不能过去啊！走，啊，后轮拿掉，轻松过来了啊！这回后轮放2块板砖，前轮的板砖拿掉，看看能不能过去啊！也没有问题。这回后轮放2块，前轮只放1块，看看能不能过去啊！哇，还是真过来了啊！那兄弟们，经过实测啊，2驱的前驱汽车在每个轮子上都放1块板砖的情况下，根本就过不来啊！你看，我就说它是假的吧。据说把纸巾涂上铅笔以后摩擦，纸巾就能燃烧起来，这是真的吗？我去，兄弟们，涂过铅笔的纸轻轻一摩擦，它就能自己燃烧起来，这也太不可思议了吧！你们有多少人觉得他这个视频是真的呢？在评论区扣一个1。我觉得他这个视频肯定是特效。如果他这个视频要是真的，你们都可以在评论区喊我儿子，我挨个答应。纸已经准备好了，接下来咱们往上涂铅笔啊。OK， 接下来把这个纸摩擦一下啊，好，放到盘子上，看看会不会出现奇迹啊？能不能燃烧起来？
走。哎，这纸也没有燃烧起来啊，啥事没有啊？是不是我哪一个部分做错了？我感觉可能是我刚才那个铅笔涂的太少了，没有产生那个化学反应。这次咱们重新来，多涂一点铅笔啊。可以看啊，这回我几乎涂满了铅笔啊。然后咱们来给它摩擦一下啊。OK， 打开啊。接下来就是见证时刻的机器，看看有没有问题啊。你看，我就说它是假的吧。我的天，直接烧了这么大个洞，这也太神奇了吧！这究竟是啥原理啊？我信你个鬼！你这个糟老头子坏的！我去，兄弟们，你们不会真的相信是这张纸自己燃烧起来的吧？其实根本不可能啊！我是事先在这个盘子里啊加了那么一点酒精，然后点燃以后，它那张纸才会燃烧起来。所以说，营销号的视频不可信，不得了了，兄弟们！最近我看到有个老六把2块吸铁石固定在玩具车上，利用异性相吸的原理，使小车自己开动了起来，直接变成磁动力小车。真有这么神奇吗？我也来试试。这如果要是真的，我就接受评论区点赞最高的惩罚。所以呢，我也准备了一块磁铁，还有一个铁片。磁铁和铁片，也能达到异性相吸的原理。可以看啊，这车呢是没有任何动力的啊。接下来我们就把这个铁片给它先固定在这个车头的前面。OK， 这个铁片呢已经固定到这个车头上了。接下来咱们试试看看是不是真的会有动力啊？车动了啊！哇，我去，它这个动力也太猛了吧！这要放到一起多快呀！那么最后一步呢，咱们就需要把这个磁铁固定在小车的前面这个位置啊。兄弟们，这台磁动力的小车已经做好了啊，接下来就是见证时刻的奇迹。不要眨眼啊，看看这车自己能不能动起来。1、2、3，走！我去，真的出现动力了！我的妈，撒手啊！我没有碰它，可以看，哇，这个磁铁真的把车给带跑起来了！你们谁能给我解释解这是啥原理啊？这难道就是传说的万有引力吗？我信你个鬼！你这个糟老头子坏的！我去，兄弟们，你们不会真的相信是这个磁铁把这个车给带走的吧？如果真是这样的话，那我左脚踩右脚起飞能上天。我只是把这个桌子垫高了而已，所以他就自己跑了。所以那些营销号的视频你们千万不要相信。卖家秀和买家秀杠上了，要不是我出面调和，估计都得打起来。先看一下卖家秀。别再用手包饺子了，用这个神器，1分钟能包200个，按下开关就能自动包饺子，包出来好看又好吃，真是家家必备啊！再看买家秀，居然还有80多万的点赞。好家伙，这个买家秀的脾气多少有点暴躁啊！这个就是传说中的全自动包饺子神器啊！那么到底孰是孰非？我们也来搞一台，看看到底是商家蒙冤还是买家大冤种。可以看这个英文啊，写的是全自动包饺子机。说明书、刷子、充电线、小勺。那么如果我要没猜错的话，这个应该就是全自动包饺子神器了啊！可以看它上面有手动模式，还有自动模式，只要轻轻按下这个，这个就是手动模式啊。如果有饺子皮的话，现在已经成型了。这个自动模式按一下，它有10秒钟的倒计时啊，只要你手速够快，绝对可以包出一个完美的饺子。那么为了测试严谨一点呢，我直接在饺子店买的饺子皮啊，首先放上饺子皮啊，然后放饺子馅，手动模式啊。我操，这一半的馅都出去了，我看它粘没粘上啊？一点它都没粘上啊！刚才可能是馅太多了，所以我们少放一点点。OK， 就这么多啊，走你！我操，这个不行啊，这饺子馅全干出去了，看看这个粘没粘上啊？这啥玩意儿啊！兄弟们，我有点逐渐暴躁了，这回我就放这么一点馅，我就不信它还包不上。我操，兄弟，你这是干啥呀？那给他不包了这回。自动模式连包10个看看啊。这8个饺子可以说是各有各的思想啊，大概成型的呢有3个，这4个是完全没有成型，不知道为什么啊。可以看没有粘住啊，这个也是，所以有时间用这个东西还不如学学自己怎么包饺子，冤种机无疑。兄弟们，不会打台球人的福音来了啊！最近我在网上看到一款黑科技台球自瞄辅助眼镜，据商家介绍啊，戴上这款眼镜以后就能直接一杆清台。接下来是卖家戴上眼镜以后的效果。哇，可以啊，兄弟们，戴上以后桌子上直接出现了瞄准线，你敢信？那么为此呢，我特地问了一下卖家这款眼镜的真实性，卖家跟我说没有任何问题啊，所以我买来了。它有2种款式，一种是带球线的，一种是不带球线的。我直接买了一个带球线的啊，花了我240块钱，价格倒是多少有点小贵啊。而且我也看了一下买家评论啊，他们都说有效果。开箱啊，可以看就是这样的一个墨镜啊，哇，它这个外表跟我们普通戴的那种墨镜没什么区别啊，
但是据卖家说呢，它这个位置里面是有芯片的啊。可以看它还有一个说明书，科技台球眼镜说明书。收到货后，把眼镜放到太阳下充电。本产品为芯片是太阳能发电，两个镜片要一起暴晒充电。充满电特征会发出灯光，暴晒一次充满电15天左右，可以用3个月左右，20天没效果包退换。我去，它这玩意儿还是太阳能的呀。那么话不多说啊，咱们接下来放太阳底下暴晒它半个月啊。OK， 时间已到，估计现在这个电量已经充满了啊。接下来咱们去台球馆试一下啊。兄弟们已经来到台球馆了啊。接下来拿出黑科技眼镜，咱们看一下啊。哎，这咋没有瞄准线呢？哎，不对呀，可以看确实是没有这个瞄准线呢，这是咋回事啊？不会上当了吧？我去问问卖家。我去，兄弟们，你敢信？商品下架了。你们见过监狱用品吗？最近有粉丝想让我测评一下监狱用品。那么以前呢，我在网上看过一个电影，就是监狱里的犯人用卫生纸做成了一把刀，而且成功越狱。我就在想，监狱里面随便的一个生活用品，比如说牙刷弄断了以后，那不就是一把锋利的刀吗？不过我在网上还真买到了几款监狱同款的生活用品，确实和我们生活中看到的一点都不一样。咱们开箱看看到底有啥区别啊？4款常见的生活用品啊，可以看啊，全都是蓝色的啊，没有任何的花里胡哨，这倒是挺符合监狱的风格。首先是牙刷啊，可以看它这个牙刷和我们平常用的基本上没什么区别啊，它这个前面是塑料的，但是它这个手柄啊，居然做成了一个这么粗的椭圆形的蛋，而且它这个蛋里面是实心的啊，感觉还有点像橡胶的材质啊。那么我个人觉得啊，把这个牙刷之所以做成这个样子，就是防止有的人拿这个东西去伤人。就像我们平时用的这种普通牙刷，如果给它磨尖了以后，它的危害也是不小的。但是这个几乎就没什么感觉。那么第二种可能性就是防止这个犯人啊把它吞进去，因为如果一旦吞到肚子里，那么犯人就有了去医院的机会啊。看过一级欢的朋友应该都懂吧？接下来第二个勺子啊，这个勺子后面也是相同的，但是它的前面呢也是软的，不是塑料的，而且它这个勺子比我们平时用的要厚很多。但是你还别说啊，它这种把手握着还是比较舒服的啊。接下来是一个梳子啊，我就纳闷了啊，监狱里面的人都是短头发，他为什么会给配一个梳子呢？最后一个啊，你们看这个东西是干嘛用的？看样子很像一把剪刀啊，但是实际上呢是一支圆珠笔。这个笔的后面做成这个样子，估计也是防止伤人的。我们这么来看，它这个笔尖还是比较长的，所以呢用这个笔尖其实还是可以伤到人的。所以它这个笔设计的还有第二个保险啊，就是这个笔只要你稍微一用力，哎，这个笔尖它就缩回去了啊。但是正常写字的力度是没有任何问题的，而且它这个笔是一体式的，你没有办法把它拧开，也没有办法去顶住里面的笔芯啊，所以说这个还是比较安全的。但是我就在讲，这个笔的后面为什么不也做成这种圆蛋的形状呢？这两个视频你们看过没有？火伤害了杯子，杯子缺乏水没有保护好它。水说，如果你心里装满了我，又怎么会受伤？平平淡淡简单的幸福，不会再有糊涂。兄弟们，这是真的吗？把黄金放进盛满水的杯子里，水居然不会溢出来，还有用火去烧杯子，杯子里的水居然都不会洒出来。你们觉得这两个视频是真的还是假的？我觉得这两个视频肯定都是假的，但凡有一个是真的，我就给点赞的挨个叫爸爸。好嘞！接下来咱们先测试第一个视频，这是满满登登的一杯水啊。接下来就把我这个金项链放里面，你们觉得水会不会溢出来？觉得能溢出来的扣一个1，觉得不能溢出来的扣一个2。我觉得肯定能溢出来啊，毕竟金子也是有体积的。咱们试一下啊，走。哎呦，哎，好像是没溢出来。我的天，这么大一个金项链放里头，这水居然没出来，这么神奇吗？再往里放一个金戒指啊，我就不信水出不来。我的天，还没出来。接下来再放里一个戒指啊，我去，还没溢出来。再来一条金项链啊，我就不信了啊！我去，这太神奇了吧！再放一个金斧头，我的天！再放一个金项链啊，我就不相信它不会溢出来。哎呦我去，放了这么多黄金，这个水居然还不溢出来！我家实在是没有黄金了，这些黄金按理说是应该有体积的呀，谁能给我解释解释？接下来把这个水杯给它点燃啊，这个水肯定能洒出来。我去！可以看，一会儿就洒出水了啊！哎呀，这边的水没出来呀！我去，兄弟们，看来他这个视频也是真的呀！可以看这个杯子烧到了水的边缘就不燃烧了，一滴水都没洒出来呀！那么看来这两个视频都是真的呀！你们谁能告诉我原理？兄弟们，鸡蛋已经准备好了啊！接下来咱们就放到水流里，看看鸡蛋是不是真的能在水流里悬浮起来啊！千万别眨眼啊！3、2、1，咱们撒手看看啊！我去！盘点奇葩生活小妙招，先看第一个。真的假的呀？把塑封袋放到水里面就可以达到真空的效果，咱们也来试一下啊！接下来咱们按照他的方法来封一袋大米，看看能不能封住啊！直接放水里啊！哇，放水以后确实有点真空的感觉了。
OK， 接下来咱们封口啊，就进去数。OK， 密封完成。哎我去，你们看，确实封成这种真空的感觉了啊！可以看倒过来这个大米也不洒，这招确实是可以啊。接下来看下一个视频。我一直以为可乐瓶底下这个凹槽处是用来这样方便摆放的，实际上不是，人家是用来起瓶盖的。好家伙，喝了这么多年可乐，我还第一次听说可乐可以这么打开。准备了2瓶可乐，接下来呢，咱们给它摞上，看看一下视频当中能不能打开啊！1、2、3。哦，还真可以打开啊！看来这么多年的饮料都白喝了。下一个视频。两端固定死之后，才发现插头落在里边了。咱们此时不用着急，不要野蛮操作，不要暴力剪断，直接调整一下绳位，直接再做一个反向半圈，将电线圈拉出去，然后插头从线圈中拽出来，以下向上。咱们这样双向一受力，直接会反到上。可以看啊，我这个插头呢，现在正好也拿不出来了，咱们就按它这个小妙招，看看是不是真的能拿出来。把这个先拉长，然后做一个反向半圈，把这个圈从下面穿过来。OK， 然后把这个插头呢从这个圈再穿过去。接下来就见证10个的奇迹啊，看看能不能拿出来啊！哎我去，还真拿出来了，这招确实挺好使啊！看，一颗鸡蛋能够被水流吸住，这是什么原理？看了这个实验以后，你是不是觉得挺神奇？各位国外小哥又重复做了一次这个实验，没错，他也成功了。这种鸡蛋能够被水吸住的原理，在物理学中被称为哺乳力原理。我去，这也太神奇了吧！把鸡蛋放到水流里面，鸡蛋就能悬浮起来。接下来咱们就看一看这个伯努利原理到底是真还是假啊！兄弟们，鸡蛋已经准备好了，接下来咱们就放到水流里，看看鸡蛋是不是真的能在水流里悬浮起来啊！千万别眨眼啊！3、2、1，哇，我已经感受到有引力了啊！咱们撒手看看啊！我去，鸡蛋真的悬浮在水流里了！我的天，你敢信？这个原理还真是神奇啊！这也太牛了吧！接下来咱们把水关掉看看啊，只要有一根绳就 OK 了。